为了欢庆元宵节，甲推展由立完民俗活动，河滨镇公所伫河东国小举办2019河滨巷路下欢喜老元宵亲子采果乐活动。活动现场是客满9000人共同度过美好元宵节。巷路下老元宵曾经消失将近20年，经过地方人士积极造作后，伫2010年的时阵才恢复举办。并且在镇长阮厚全年来积极推广为全镇活动，让活动内容更加丰富。我看谁唱的最大声？哇，女生最！我们公所举办我们和美的巷路黑，然后欢喜老元宵的这个活动吼，然后咱看到咱现场这么多的乡亲士大会当来参加这个活动，由此可见哦，咱公所所办的活动真受咱的乡亲的爱戴，啊嘛是感谢咱乡亲的支持。因为每次咱公所办的活动，拢有做爱心的活动，像今天我们就发放这个捐发票，然后诶上这个树苗，让大家能够享受到我们一个公益的活动的一个提倡。为了宣导环保的观念，今年是减少 DIY 高压顶的发放，是伫会场发放桂花甲紫云杜鹃的树栽，希望后边将会当给种树啊来做环保。以往都是紫花灯，今年特别以树苗来取代紫花灯，希望推广全民的环保，并且让树木能够长长久久的生长，这样子是很有意义的活动，希望大家共襄盛举。除了热烈表演活动，镇公所也准备丰富木材奖品，要让镇民若生了欢喜，也会当欢喜摕大奖。新竹县新闻李明宏河滨采访报道。